最喜欢拍二王晒太阳，王小雕像个小特务一样看来看去，王老五昂首挺胸的，像个女将军。这俩家伙总喜欢靠在一起晒太阳，地板上的印儿也不知道是他俩谁尿的，已经干了。这一道阳光正好够装他俩。王小雕的大胖脚丫很舒服地伸展开。已经是深秋了，上午的日照时间越来越短。王老五已经舒服地闭上了眼睛。